凌晨一点半，一个男人推着妻子来到消防局寻求帮助，看到女人是倒立的，消防员感到十分的好奇，因为这样的姿势是十分危险的。他们上前准备将女人翻过来，却立刻遭到了男的拒绝，并说妻子一旦被翻过来，心跳就会立刻停止。这不禁让消防员感到一脸蒙圈。无奈之下，他们只好先给女人测量了一下血压和脉搏，但仪器显示一切都很正常。他们甚至一度怀疑是不是恶作剧。男人赶紧解释说，刚才正在和妻子在家里做瑜伽，却没想妻子突然没有了心跳。他尝试给妻子做心肺复苏，但是没有用，却意外地发现妻子只要倒立过来，就会立刻恢复心跳。就这样，妻子刚刚在家里死了好几次，男人实在没有办法了，这才将他推来了消防局。在场的所有人听完都一脸震惊，因为他们从来没有遇到过这样的事。为了验证他刚才说的是真的，他们立刻将推车放平。下一秒，女人果然没有了心跳，他们赶紧将女人倒立，女人又立刻苏醒了过来。这种诡异的现象让经验丰富的消防员也一下没有了方向。就在这时，女人突然想到会不会是心脏起搏器出现了问题。得知女人装了心脏起搏器，他们仿佛一下找到了原因。经过检查，他们猜测很有可能是线路出现了问题，只有当她倒立时，线路才会回到原来的位置，应该是运动导致线路发生了位移，现在只有将女人送去医院才能治疗。而此刻新的问题又出现了，如果要将女人倒立，即便是消防车高度也可能不太够，但这根本难不住队长。只见他将女人倒立的挂在消防车后面，并有两名队员贴身保护，虽然完美解决了问题，但这一路上可能不太好受了。